这么看爸爸干嘛？爸爸躺一会儿，让爸爸来给你按摩好不好？啊，来吧，给你按摩啊，舒不舒服啊？啊，爸爸给你按摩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你要付我钱，你准备给我多少钱小费呀？啊，舒不舒服啊？就这样，好嘞。哎呀，真乖乖呀，你听话爸给你按摩啊，不听话就不给，看没有？好了，可以了吧？舒服了吧？啊，舒不舒服？舒服了，真舒服。好宝宝，好了，看着毛刚剪了1个礼拜吧，还多长时间又长了，是不是？这是小宝宝啊，是这样子。好好宝宝，真舒服，舒不舒服？好了，真舒服啊。